今天我就给大家讲一个故事。老师，我的大鱼需要换一套衣服。我是创造营2021学员刘宇。对我来说是个冒险，同样也是个机会。最终的目标，第一名。就我想当三角形的尖尖的那个男生。我来节目之前，队友这样跟我说，其实你不太适合这个节目。我有看到，其实有很多学员你没有给我承担。这是我第一次不当成熟。获得第四名。我也希望你们可以坚信你们的选择没有错。我记得我在第一次顺位发布的时候说过，比刘宇做的更好的只有刘宇本人。但是现在我觉得比刘宇做的更好。他们做的一切我都很喜欢，像是你们和我们。我们的中心卫视，恭喜刘宇，我终于打破魔咒了。从那之后虽然很忙，但是每一次的工作都很享受。刘宇从个人到英特万队长，我觉得我一直在成长。现在的理想我觉得是站上更大更远的舞台。我觉得我天生就应该生在舞台。我很珍惜每一次，不管是面对镜头还是有一个曝光机会，只要有够你发光的地方，一定要去争取和努力。是你们的光唤醒了我心中的一颗种子，我知道有一天这颗种子一定会成长为可以为你们遮挡伤害的一棵大树，请相信我。你有一个大概的想象刘宇要变成一个什么样的人？很厉害的。我觉得两年后的我应该是有很大的影响，那样才好。我在台上的时候看到台下很多的人都带着我的灯牌，然后在下面跟我欢呼啊。只要站在这个舞台上一天，你们就陪我一天，好不好？我是创造营2021学员刘宇。大家好，我是来自海岛霸王花的，我是化身孤岛的星人。不管情况有什么，装不发。我偏爱冒险的。你好，一号大冒险家刘宇。我是创造营2021学员刘宇。请大家为我撑腰。请为我撑腰。一二三，大家好，我们是 Into One。我是 Into One 刘宇。Hello， 大家好，我是 Into One 刘宇。Hello， 大家好，我是 Into One 刘宇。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Into One 刘宇。大家好。我是刘宇。